一个足以让所有经历过中国式绿皮火车时代的人都感到 DNA 被瞬间唤醒，生理性不适与心理性爽感交织的场景。在美国一趟横贯东西大陆的加州和风号长途观光列车上，真实上演了一场关于卧铺、领地与公德的堪称铁轨上的生化危机的终极对决。这里本是来自世界各地的旅客，在缓慢的旅途中欣赏壮丽山河，享受慢生活的浪漫之地，但今天它成了一个巨大的移动的文明审判庭，用最不留情面、最无可辩驳的联邦法律，公开审判了一种将公共卧铺视为自家炕头的、充满了领地意识和江湖气息的陈腐观念，并最终将一位来自中国的卧铺土皇帝，连同他那双堪称生化武器的脚，一起无情地抛弃在了凌晨3点寒风刺骨的内华达州荒野小站。故事的主角名叫孙卫国，67岁。他是一位退休的乡镇企业老板，在国内时就以脾气火爆、作风霸道而闻名。他的人生信条可以浓缩为6个字：我的地盘我做主。在他看来，只要是他花钱买下的空间，无论是一张火车票还是一张电影票，在这段时间内，这个空间就成了他的私人领地，他有权在这片领地上为所欲为。对于他人的感受，他嗤之以鼻，认为那是矫情和穷讲究。这一次，他为了实现自己年轻时坐火车横穿美国的梦想，不顾家人的反对，独自一人踏上了这趟从芝加哥开往三藩市，全程长达52个小时的史诗级旅程。为了舒适，他购买了一张价格不菲的超级卧铺 Superliner Roomette 车票。然而，在登上火车，找到自己那个小小的仅能容纳1个人的包间时，他那颗早已习惯了宽敞和气派的心瞬间就失衡了。他觉得自己花了几百美金就买了这么一个鸽子笼，简直是血亏。于是他那颗早已习惯了占便宜和争取的大脑开始飞速的运转，试图寻找弥补损失的机会。很快他就发现，在他隔壁是一个可以容纳4人的家庭包间 Family Bedroom。 那个包间不仅空间大好几倍，还拥有一个视野绝佳的巨大观景窗。而此刻，那个包间里只坐着一个看起来非常文静的20岁出头的亚裔女孩。在孙大爷看来，这简直就是一种资源的极大浪费。他那套在国内早已习惯了的我老我有理，我弱我有理的逻辑被瞬间启动了。他决定要用自己的智慧来完成一次空间的优化配置。故事的另一条平行线上，在这趟列车的中央餐车里，负责本次列车安保工作的美国铁路警察 Amtrak Police， 一位名叫 Alex Pan 潘警官的华裔，正在和列车长进行驻发车前的最后一次安全简报。Alex 列车长，一位经验丰富的白人老者，看着手中的旅客名单，说道：我们这趟车上有几个从中国来的，第一次乘坐美国长途火车的旅行团，你多留意一下卧铺车厢。根据我的经验，不同的文化对于共用空间的理解可能会有一些小小的差异。潘警官点点头，他是在美国长大的第2代移民，但他深知在某些传统的中国文化语境里，公共空间和私人空间的界限确实是相对模糊的。他知道这趟长达2天的旅程，他要处理的可能不仅仅是盗窃和醉酒，更可能是各种各样由文化冲突引发的奇葩事件。一张由联邦铁路法和应急预案编织成的安全网早已在他的心中绷得紧紧的。当列车缓缓地驶出芝加哥联合车站，
窗外的都市霓虹逐渐被伊利诺伊州广袤的田野所取代时，一场注定要失控的领地战争在卧铺车厢里悄然打响了。孙大爷端着一杯从餐车打来的热水，径直走进了那个他早已相中的家庭包间。他没有敲门，也没有打招呼，就那么理所当然地推开了那扇虚掩住的门。包间里，那个亚裔女孩正戴着耳机，安静地看着窗外飞速倒退的风景。她被这突如其来的闯入者吓了一跳。小姑娘，中国人吧？孙大爷的开场白充满了不容置疑的长辈气场。女孩摘下耳机，点了点头。她是一个在芝加哥大学读书的台湾留学生，趁住假期坐火车去加州看望亲戚。你看，孙大爷指了指自己隔壁那个狭小的鸽子笼，又指了指这个宽敞的家庭包间，用一种充满了施舍意味的语气说道：我呢，年纪大了，腿脚也不好，睡在那么个小地方，伸不开腿，难受。你呢，一个小姑娘，自己一个人占着这么大的地方，也太浪费了。这样，咱们俩换一换，你去我那个包间，我呢，就委屈一下，用你这个大的，你看合情合理，对不对？女孩被这闻所未闻的神逻辑搞得彻底懵了，她结结巴巴的试图解释：阿伯，可是这两个票价不一样的，这个贵很多。哎呀，什么钱不钱的，俗气。孙大爷不耐烦地挥了挥手，我们老一辈讲的是互相帮助，是人情。再说了，我这是在教育你，要懂得尊老。你在家里，你爸妈没教过你吗？说住，他竟然真的就将自己的行李往包间里一扔，然后一屁股就坐在了女孩对面的沙发床上。女孩被他这套组合拳打得毫无还手之力，她既不想和一个看起来比自己爷爷年纪还大的老人发生争执，又觉得自己的私密空间受到了严重的侵犯。她涨红了脸，拿着自己的车票，起身去找列车员求助。在女孩离开后，孙大爷感到了巨大的胜利。他觉得自己成功的用中华民族的传统美德为自己争取到了应得的福利。他心安理得的开始检阅自己的这片新领地，然后他做出了一个让整个故事都急转直下，并最终滑向生化危机深渊的举动。他缓缓地脱下了自己那双穿了一整天、早已被汗水浸透的厚重的旅游鞋，然后又脱下了那双颜色已经看不分明的袜子。一股混合了脚汗、尼龙和某种发酵物的极其浓烈、极具穿透力的王者之气，瞬间就从他的脚下升腾而起，并迅速地弥漫了整个密闭的包间，甚至开始向走廊渗透出去。他非但没有丝毫的感觉，反而还极其享受地将双脚翘在了对面那张前进的沙发床上，然后用手旁若无人地抠起了自己的脚指甲。就在这时，那个台湾女孩带着列车员，一位同样是华裔的年轻女士，回到了包间的门口。他们刚一走近，就被那股不可名状的如同毒气般的味道熏得连连后退。Oh my God, what is that smell? 天哪，这是什么味道？列车员下意识地捂住了自己的鼻子。他探头一看，只见孙大爷正赤着一双黑乎乎的脚，悠然自得地靠在沙发上抠着脚，而他那双堪称大规模杀伤性武器的鞋子就被随意地扔在包间的门口。列车员的脸上浮现出一种混杂着恶心和愤怒的表情，他强忍着生理上的不适，用中文对孙大爷说：先生，请您立刻穿上您的鞋子，
并且从这个不属于您的包间里离开。然而回答他的是孙大爷那标志性的、穿透力极强的大嗓门。我买了票，这就是我的家，我在我自己家里脱个鞋放松一下，怎么了？你管天管地，还管人家脱鞋抠脚了？他振振有词地咆哮道，你们美国人就是虚伪，就是矫情。我告诉你，这个位子我还就坐定了，谁来都没用。在另一节车厢里，正在巡逻的潘警官通过对讲机听到了列车员那充满了无奈和愤怒的汇报，他的眉头紧紧地锁了起来。他知道是时候让他这个终极权威登场了。当潘警官穿过几节摇晃的车厢，来到这个早已成为事件中心的包间门口时，他也被那股浓烈的王者之气熏得忍不住皱了皱眉。他看着眼前这个还在撒泼耍赖的老无赖，和旁边那个快要被气哭的列车员，以及那个满脸委屈的台湾女孩，他知道任何的怀柔劝说都将是徒劳的。孙卫国先生，是吗？他的声音不大，却像一把冰冷的锋利的手术刀，瞬间就剖开了孙大爷所有的伪装和撒泼的外衣。我是美国铁路警察，潘警官，我现在需要你立刻穿上你的鞋子，拿起你的行李，从这个不属于你的包间里离开。孙大爷一看又来了个华人，而且还是个远景，他不仅没有害怕，反而将他那套我弱我有理和身份绑架的逻辑发挥到了极致。警官同志，你来得正好。他拍着自己的大腿，开始哭天抢地，你看看，这车上的人没有一个有同情心的。我一个60多岁的老人家，腿脚不好，他们就百般刁难。你也是中国人，你可得为我们这些海外的老人做主啊。然而潘警官只是冷冷地看着他的表演，然后他从口袋里拿出了一本小小的所有美国联邦执法人员都必须随身携带的美国法典。孙先生，他的语气冰冷而公式化，如同在法庭上宣读判词。我今天就来给你上一堂最基础的美国联邦铁路安全法。首先，你强行霸占他人卧铺，这叫侵占 trespassing on private accommodation。其次，你在公共交通工具的密闭空间内制造难以忍受的具有攻击性的气味，并拒绝纠正这种行为。根据我们的旅客行为准则，可以被定义为制造生物滋扰 creating a biohazard nuisance。 最后也是最严重的，在列车员已经明确告知你规则，并要求你离开的情况下，你拒绝服从，这种行为叫做妨碍铁路运营人员履行职责，这已经是一项联邦轻罪指控了。所以我现在代表美国联邦政府最后一次命令你立刻穿上你的鞋子离开这里，否则我将不得不采取一些能让你离开的强制措施。这番话每一个字都像一把法律的重锤，狠狠地砸在了孙大爷的心上。但他那颗早已被斗争哲学填满的大脑，在这一刻竟然做出了一个让他后半生都将活在无尽悔恨中的愚蠢至极的决定。他竟然双腿一蹬，直接躺在了那张不属于他的卧铺上，然后用被子蒙住了头，像一个无赖一样喊道：我就是不走，我腿疼，我走不动，我今天就睡在这里了，我看你们能把我怎么样？潘警官看着眼前这个已经无可救药的巨婴，他知道所有的沟通都已经失去了意义，他没有再废话，他平静地对着自己肩上的对讲机
按下了通话键。指挥中心，这里是加州和风号5次列车，警官823号，卧铺车厢0531，发生一起2级安全事件。一名旅客持续性地拒绝遵守机组人员和执法人员的指令，并对列车的正常运营和公共卫生构成了持续性的威胁。我请求执行强制离车程式，请求授权在前方最近的内华达州埃尔科埃勒寇车站进行非预定临时停车，请求埃尔科县警察办公室派出2名警员在月台接应。我重复请求临时停车。几秒钟后，对讲机里传来了指挥中心那冰冷的如同机器般的声音：823号，你的请求已被批准。列车预计将在凌晨3点15分临时停靠埃尔科车站，地面支援已在路上。完毕。潘警官关掉了对讲机，他看着那个还在被子里自以为胜利了的孙大爷，缓缓的，但却无比清晰地宣读了他最终的命运。孙先生，恭喜你，你为你自己赢得了一次让这趟横贯美国的国家级列车为你一个人在凌晨3点的内华达州荒野里紧急停车的最高荣誉。现在我建议你好好的睡上一觉，因为这可能是你未来一段时间里最后一个温暖的夜晚了。凌晨3点15分，伴随着一阵刺耳的刹车声，这列本该在睡梦中风驰电掣的巨龙，竟然真的缓缓的在一个地图上都很难找到的四周一片漆黑，只有几盏昏黄灯光的荒凉小站停了下来。车门打开，月台上那零下几度的夹杂着雪花的寒风瞬间就灌进了温暖的车厢。2名身材高大、睡眼惺忪但表情严肃的宪警早已等候在那里。孙卫国先生吗？潘警官走到那个还在被窝里被这突如其来的变故搞得一脸茫然的孙大爷面前，做出了一个请的手势。现在您的家到站了。当冰冷的现实终于以一种如此宏大、如此不可抗拒又如此荒诞的方式降临在自己面前时，孙大爷才终于感到了真正的发自灵魂深处的恐惧。他开始哭喊，开始求饶：警官，潘警官，我错了，我真的错了，我不该占这个位子，我现在就起来，我现在就走，求求你别把我扔在这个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鬼地方啊！然而回答他的只有潘警官那句冰冷的不带一丝感情的话：对不起，先生，这趟列车可以为你而停，但这个世界的规则不会为你而逆行。最终在一整车厢那些被惊醒的愤怒的乘客的注视下，孙大爷被那2名高大的宪警连同他所有的行李和他那双堪称生化武器的鞋子一起请下了车，留在了那个寒风呼啸的陌生的月台上，等待着他那未知的但注定充满了麻烦的法律程式。而那趟因为他而晚点了近半个小时的高速列车，在重新关上门后，再次呼啸着消失在了无尽的黑夜之中，仿佛什么都没有发生过。一本小小的车票是一份契约，它赋予了你一个明确的座位，但它无法赋予你将自己的不方便凌驾于所有人公共利益之上的特权。当你试图用我弱我有理的逻辑去绑架整个世界时，这个世界也终将用最冷酷的方式把你从他的列车上无情地抛弃。所以现在我想问正在观看视频的每一位朋友一个问题：您认为孙大爷的悲剧仅仅是因为他的坏，还是反映了一种更深层次的
在我们某些文化中被默许甚至同情的弱者有理的思维谬误。在您的生活中，您是如何看待那些利用自己的弱势身份来破坏公共规则的人和事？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讨论，分享您的看法。最后，如果您也认为，无论我们身处何种境地，遵守规则，尊重他人，才是赢得自身尊严的唯一途径，请为这个视频点赞，并且分享出去，让更多的人看到。故事讲完了，刷到这个故事的有缘人，留下一句时来运转，愿你从此刻起，扫除所有霉运，迎接属于你的泼天富贵和绝世良缘。